对你做的大一点啊，就暴露出你的问题来了。什么问题呢？你的肩真正的沉下去的时候，你的手跟着下来了。这就是你要真跟人交手的话，你的动作一点用没有，因为你互相都取消了。你再看我怎么做的哈。这回到了这儿来，差不多。到了这儿来就差不多。你看他在这儿的时候，这是堵着劲儿的，但一转到这儿来了，他就是敞开了。在敞开之后，这就要发力了。发力从后脚过来的时候，你看你是这么发的，看出来了吧？你自己感觉不到，他起来了，就这个地方他自然是起来了。你怎么办呢？得让他下去。你看我的这个肩和手的关系，他下的时候是不是还是出拳呢？你现在一下的时候，他就这样了，看出来了吗？你看我的拳和我的肩的关系，你一下实际上拳没出去，为什么？他出这个拳让这个肩给取消了。你要打人的话，你没打呀，你还在那个原位啊。你现在看，他虽然是下了，但是他得出的不够怎么办？转身，就是到这儿来之后，一转过脚来，你看我的脚在哪儿？脚的正前方就这块木板，你们老在这个地方。我说钱的时候，这是钱，你们还以为这是钱，这不是钱。一过来之后，他得放在前面，然后再开出来。这个动作到了这儿的时候，他下一个动作，他的定势，这个背着靠这个劈山锤的定势，你看我先比过来，他就在这儿吧。那实际上这个动作过去，按照严格的要求的时候，他做这个动作他得多低，你知道吧？他得这么低，低到什么程度？低到这个地方，这个肘啊离地4寸。所以呢，他做这个的时候呢，明显的就是看上去他往下很厉害。但是他要这么下的话，你就看出来手和头都下去了。他学的人呢，他看见这个动作了之后，往下画着弧线，他这个身体下不去了，他就用手这么画，明白这道理了吧？他不是手下来的，你们现在呢都是手从底下，他又到这儿来，不是，他是这么下的。手，对，他不管怎么下，那个手在头上没动过。你看这条线和我的胳膊的关系，这个是没有关系的，看到了吧？它微微的动了一下，它还是有关系。就你这一点关系，你已经丢了劲儿了。而是你看它没动过，你要是能过来摸一摸，你就知道，它只是肌肉在上面拧了一下，它就好像这个衣服，你看，看了吧？它拧了，但里面的胳膊并没动。你这胳膊动，和它不动差别很大，所以这个脊柱一动不动，它只是拧这个。你现在看出来了吧？你看我的头顶，你就知道这个里面是没动的，和那个动了一下它是不一样的。不允许回来，只是往下一坐，这么搂搂这儿，不是这么回来这么搂的。搂小步的第二动作到这儿，第三就是往前。你看它有这么个动作，然后直接搂。他一搂的时候，这边收肘，然后转腰，这么过来的。你到了这儿来了，就已经，因为你出去了，你还得继续，他就非得错不行。好，45度在这儿嘛，这么个45，你得一下转过来，然后撤腿，他又到了这个45，然后再做，就是这几个动作你没有。举个例来说，在这儿吧，我现在对镜头这样，便于你看，他得到这儿来，然后起来，他才能撤步，撤到这儿来。做完之后，他得到这儿来，这么撤步，就你这几个过渡都不对。你看这个胳膊，它是在这个位置上，然后通过转腰让它加长，看出来了吧？你呢，一直是这么转的，这个动作不是，这么转它是杀腰压肘了，另外一个动作。他这个动作这样，我要夸张一下，是这么个动作。我们肩不能让它起来，所以你刚才你做的它全是这样的，它反了。现在看出来怎么做了吧？我在这儿给你看，你看，你看到这个轴，它因为是在这儿的，所以你看它转的时候，你看这个转的时候它什么感觉？你再看这儿，它转的时候什么感觉？你这样的时候，它必然它手动了。它要在这儿的话，你看它这个轴，它离这个丹田很近，它出这么个效果。就是这么转，它出这么个效果。你这个手在这儿，它自然出现问题。